再过2天就是圣诞节，经济欠佳，钱包缩紧，更多国人改以订购迷你自助餐来庆祝。有业者表示，今年的迷你自助餐订单同比增加20%，而选择不要即用即丢餐具的客人也越来越多。来看记者洪宝林的报道。迷你自助餐讲求便利，熟食通常装在保温袋内。送餐员抵达后，把食物送到顾客手中。如果对方要求，员工还会帮忙设置餐桌。受访顾客不担心食物温度会在递送过程中起变化。我觉得他们给我们的食物都不是需要很热心的那种，对，而且又他们都通常很准时到，当然是方便，因为我们不需要等他们的工人来帮我们收。我们吃完后，我们直接能自己清理。现在的趋势可能经济不大好，所以很多时候他们不要做一些很大的新的那些 events 啊，他们就做比较小心，所以很多时候是在顾客的地方，还是说在家里这种10多到20个人的那些聚会比较适合啦，价位是差不多200到300。另一家自助餐供应商也发现，今年的迷你自助餐订单有所增加，而响应环保的顾客也多了。我们会有比较多顾客跟我们要求不用餐具，因为为了环保，所以他们会就是说用自己的餐具，例如碗碟还是叉子之类的。迷你自助餐一般上有8到9种食物。有自助餐网络平台受询时指出，今年迷你自助餐的订单比普通自助餐多出近30%，这相信是因为有更多人选择举办小型圣诞聚会，以及迷你自助餐提供的是单程送餐服务，因此价格比较便宜。新传媒新闻记者洪宝玲报道。